家裡在三中的體育館有一場健康檢查活動，很多民眾參加。這場由新北市立聯合病院跟國際輻輪三四九零地區合作辦理活動，現場有關功能檢查、嚴禁檢查等等，希望提醒大家預防真重要的觀念。为新北市各地来民众，一早起来到三中综合体育馆，参加这场“服务爱国保健康，严禁防治做伙来活动，为家己的健康做把关。我们是林口区的，嘿，对，哎呀，对对对，啊，刚好这一次我们的那个真的很用心啊，一直在推荐这个很好的肝功能检查啦，还有这个眼压的这些事情，所以说，哎，年纪也有了，应该要做检查，就这样子，嗯。那有平常有定期做检查吗？都有都有，嘿，都有，嘿，对。我是没有啦，是我们的住户这个苏大姐带我来的，对。啊，那今天来检查，有没有觉得说之后会比较注意健康？会会。这场由新北市立联合病院跟国际扶轮三树九康地区合作办理的健康检查，现场有肝功能检查、子宫颈癌、大肠癌、乳癌、口腔癌。眼睛的检查加目睭的检查，希望提醒大家预防的重要。从健康的促进到我们所谓的风险去除，到早期治疗、早期筛检，我们非常感谢我们扶轮社的好伙伴，跟我们大家一起啊，不只是倡议这样的一个事情，而且有提出具体的行动。所以我们今天做的是多元的，虽然我们写说肝炎是肝病筛检防治，事实上我们夹杂着还有。慢性病、糖尿病，还有我们子宫颈抹片检查，我们乳癌的筛检，各种慢性病的，我们都把它结合在一起，预防胜于治疗。如果你得先，如果知道这个自己身体有不舒服，事先去预防，这样的话可以减少你的痛苦，也减少拖累家人。这摆健康检查名额有1000名。希望大家伫咧新的一年开始，搁较重视家己的健康。记者彭建凯、李碧辉，三中采访报道。